兔子，小兔子一起长耳朵，然后再来怎么唱？长耳朵。哇，你的朋友来了。他是我们班。对呀、啊。他是谁？林廷佑。林廷佑。佑佑，佑佑是我朋友，他也是我们班。哦，啊，佑的时候不就要这样佑？要举手，然后就右。吴信义还要再吃一口吗？是这个科学面。嗯，要请妈妈帮忙。请妈妈帮忙。啊！吃科学面，哇！大家都回家，你看，你的滑梯没有人啊！妈妈结果自己偷吃，哇！你看这个溜滑梯没有人了，还有人。对呀、啊，我跟你们说了。你跟我说什么？垃圾包。好了，走了。你再穿一件。垃圾包。再穿一件。很冷哦，多穿一件。还有小 baby 呀、啊。